汐止饱尝坑溪步道，风景很美，每天都吸引好多人运动休闲。所以针对紧邻的一块国有地，是不是能够打造为休憩公园？四号上午，议员白佩如就邀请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。每天早上、黄昏，不少老人家会出来走走、散步、运动，也聚在一起聊聊天。尤其饱尝坑溪，风景优美，鸟类生态很好。而为了民众走累了，有地方可以休息一下，在靠近保安里河堤步道的花架凉亭已经做好。而好还要更好，紧邻凉亭后方的这块绿地，里长就希望可以打造为公园。保安里里内没有公园设施，那我们希望在闲置的国有地来做规划一个共融式的游具公园，结合我们环境特色水资源来做设计，具有教育与娱乐意义。今天主要就是来保安里啊，那这个里长伯很关心就是里内的公园的设施啊。那因为我们经过几次的会刊呢，那个凉亭的部分哦，让大家可以有休闲的地方已经做好了。那第二阶段我们就是希望说，这边有一个绿地是目前是国有财产局的，那我们希望说这边的绿地呢可以再增加一些，让长辈也可以来这边休息，然后呢甚至这个夏天很热的时候呢，那这块绿地呢可以让大家可以在树下乘凉。在经过澄清后，四号上午议员白佩如就邀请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。紧邻饱尝坑溪步道旁有这么一块属于国有财产署的闲置绿地，如何活化利用，希望能够增加一些体健休闲设施，但最主要的还是尽量将绿地保留。因为现在全球暖化，那很多的地方呢就到了夏天真的都很热，大家也待不住。那如果说可以尽量保存大部分的绿地，然后让整个公园呢它可以整个环境可以更好，然后夏天的时候它的温度不要那么高，那我相信一年四季都会有很多人来这里。所以我们会再跟公所的经建科就相关的体健设施、休闲设施还有整个空间的配置来做一个这个讨论。留下绿地大树，夏天可以坐着乘凉，整个公园空间配置会勘后也请公所进一步规划，让保安里多一处休闲新去处。谢崇慧林，汐止采访报道。